今年冬天太离谱，好不容易等来降温，准备大吃火锅的时候，却咳咳嗽嗽不得安宁。所以这期的主题对我真的很重要。冬日暖锅，但是要能喝汤的那种，而且最好好吃好买，还不复杂。毕竟生病的时候我也很娇弱啊。第一道，不能吃辣杏仁的福音，原汁番茄锅。想要做出媲美科技的味道，就不能小气，多买些好番茄，用任意你喜欢的方法给它们去个皮。讲究人可以切成小块，方便后续出汁；野蛮人也可以直接抓烂。准备一口大锅，来点油，中火下入番茄糊，先炒去生味，慢慢就会有海量的汁水渗出，再加入清水煮开，基底就完成了。调味只需要盐、味精和蚝油，但防止大家买的番茄不靠谱，可以补上2勺纯的番茄酱。继续熬10分钟，充分释放番茄原味。最后用漏勺捞去影响口感的番茄残渣，完胜料理包的原汁番茄锅就做好了。什么都不用管，一定要先盛碗纯汤，感受下什么叫纯正的酸甜，清爽的浓郁。这个味道不要说涮菜，涮空气都好吃，而且不需要任何蘸料，本身的味道非常足够，几乎是百搭万能的锅底。选择困难症，选它准没错。广东人有多会吃，我是服气的，谁能想到粥水也能涮菜。第二道，做个神奇的无米粥火锅。无米的意思就是有米不见米。泡好的大米取2勺，加水倒入搅拌机，先打成细腻均匀的米浆。和煮粥的步骤一样，取锅添水，按照自己喜欢的稠细度加入适量米浆，一直熬煮就可以了。注意，这里还多加了2勺泡好的大米，作用嘛，一会儿再说。差不多20分钟，粥底就相当浓稠顺滑了。把沉在锅底的米粒捞出，一道无米粥锅底就完成了。无米、无油、无盐，毫无魅力。但不要着急，好戏才刚刚开始。沙葛、虾菇、海蛎、牛肉，什么新鲜的食材都可以下。没有了杂味的遮掩，配上白灼酱油，我人生第一次感受到了广东人嘴里说的肉的鲜甜。等吃到8分饱的时候，把之前捞出的米粒掏回来，和剩下的食材全部下锅，打颗鸡蛋，撒点盐花，这碗汇聚了所有食材之精华的咸粥才是真正的重头戏。我没有足够的语言可以形容它的好吃，但我知道水体飘零，我跟谁没完。喝汤喝到爽，怎么少得了最经典的骨汤？第3道，我们来做牛骨锅。买些炖汤用的牛骨，先来焯水，冷水下锅，放姜片、葱段和料酒去腥，中小火慢慢煮出血沫。杂质太多，这个水就不要了。把牛骨清洗干净回锅，重新加水、姜片和1小片的白芷，中火盖盖慢炖1个半小时。可以看到油脂渗出，骨头的味道已经充分释放，基本也就没用了。直接扔掉或者拿给毛孩子啃个开心都是可以的。剩下的骨汤放葱段、玉米和潮汕肉丸点缀，并加盐调味，就可以拿来涮菜了。又是一道经典的清淡锅底，食材越优秀，表现就越突出。海鲜、鲜肉轻轻一烫，在刚变色的时候赶快捞出，沾上沙茶，吃满满一口，幸福的飞起。而且吃到最后的时候下果条，再烫点猪肉卷张和青菜，浇上牛骨汤和一点点的蒜头油，这不妥妥就是潮汕果条汤吗？这种原汁原味我真的没法抵抗，就算9点5分饱我也能再吃一碗。骨汤有了，那鸡汤还会远吗？和菌汤结合一下，第4道醉鸡菌汤锅。煮汤的鸡不要买太贵，不然多少有点可惜。有腥味可以先焯水，冷水加姜片、料酒，下鸡肉，小火慢慢煮出血沫，清洗干净之后重新加水，中小火开始煮汤，加点姜片、红枣，还有一大把提前泡好的干蘑菇，泡出的水也别浪费，通通倒进去，盖上盖子，中小火炖1个小时。最后丢几颗枸杞，倒一杯花雕酒，撒盐调味，这个醉鸡菌汤锅就算正式完成了。老规矩，先喝汤，甘甜透亮，还有酒香，专属于大人的高级味道。再来口吞剑。说实话，有没有涮菜我已经不在乎了，这锅底单摆出来都能镇得住台面，肉多汤亮，不管煮什么都只会锦上添花，不可能平庸。没有谁比东北人更懂冬天。最后一道，我要做个不太地道的酸菜白肉锅。还是先给五花肉洗澡，冷水下锅，葱姜料酒3件套，
焯水煮出浮沫，一方面是为了去腥，另一方面是为了定型，方便我这样的小白更容易的切成肉片。接下来就是不正宗的部分，我个人不太能咬肥肉，所以通常处理五花肉都会多一步炒的过程，让肥肉的口感更坚挺。等猪油渗出，就可以下酸菜，挤掉多余酸水和猪油充分翻炒均匀，倒入清水开炖，加盐和蚝油调个味道。如果不咳嗽，那就再来点干辣椒和花椒，没有多少刺激，但会相当开胃。中火，最后再炖20分钟。我的最爱酸菜不那么白肉锅就做好了。不想再说我有多爱酸菜，明明是一锅的猪油，喝起来却清爽异常，重酸、微麻、微辣，开胃又解腻。我觉得这个锅底能治住几乎所有大油重荤的食材，什么大肠、酥肉、胸口油，酸汤里走一遭都秒变小清新。唯一的缺点就是我不该为了好看放这么多藤椒，吃个饭比豌豆射手还忙。这期的数量相对平时是少了点，不是我不会，而是我实在吃不动了。这次一锅的分量直接顶平时3顿，拍了整整5天才总算是吃完，让我消消食。下期我们来做热饮，反正冬天嘛，我就打算和汤汤水水干上了。最后，我是心有余而食量不足的小胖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